政府認為市民餵飼棄野豬泛濫的原因，現時香港只有一個禁餵區，餵飼野生動物可以罰款10,000元，但在區外餵飼只能夠當是亂拋垃圾，罰款1,500元。漁護署話會擴大禁餵區。譚曉彤報導。你就食得滋味，但行山客就要讓路，企上石膊。在金山郊野公園近大埔道是馬騮的地盤。嗱，喂嘢食俾馬騮仔，小心會被罰款10,000元啊！因為呢一度係全港唯一一個禁餵區，全港24個郊野公園禁餵區只係橫跨其中4個，包括金山、城門、獅子山、大帽山，仲有大埔滘自然護理區，全部位於新界同埋九龍。在區裏面餵飼野生動物，包括野豬，可以被罰款10,000元，由漁護署執法。我覺得10,000元都貼地嘅，即係如果佢講10萬、8萬咧，反而更加唔貼地咯。立咗法，你都有人執法先得。如果唔係，其實所有嘢都係，就算立咗法，都會有人偷偷地做嘅。講翻近期嘅焦點野豬，以星期三為例，警方通報嘅14宗野豬發現案，全部都唔喺禁餵區裏面，12宗喺港島嘅黃竹坑、北角等。喺禁餵區外，冇專門法例禁止餵野生動物。如果整污糟公眾地方，食環署可以發出亂拋垃圾的1,500元告票，不過主要都是針對餵雀鳥，不是野豬。因為很多黑點其實就不是個禁餵區那裡的，所以呢其實我們現在就研究緊去加大那個禁餵區，同埋將個罰則再提高一點，是希望有個阻嚇性，不要誤解了，即係當啲野豬是寵物，覺得他們沒有食很可憐去餵佢，其實並不是這樣的情況的。漁護署網頁早前將野豬的介紹和受保護野生動物放在同一個版面。漁護署澄清野豬不是受法例保護的野生動物，已經修正網頁上面的資料。有線電視記者譚曉彤報導。